你看看你，儿媳妇都来照顾你了，你还不好好配合治疗？苦死了！小周不在，我少吃一次。你也别跟他说啊。嗯，好，快吃吧。跑闪了，我帮你藏起来。藏好了吗？藏好了。张医生，是我妈的病有什么进展吗？不是，你母亲的症状挺典型的，从目前来看，药物控制对她来说非常有效，你不用太担心。那您找我来是？上次给你说的遗传基因检测，你做了吗？我还没来得及做。你别嫌我事儿多，我看你一表人才的。我知道了，谢谢医生。这个检查你必须要重视一下，子女的遗传概率在15%到20%，这个数字概念你应该清楚的。明白。而且遗传基因检测耗时挺长的，出结果需要2、3个月，你最好把时间安排好。好的，谢谢医生。削的苹果皮都不会断的。哎，因为小时候啊，我爸跟我说，只要削苹果的时候苹果皮不断，许的愿望就会成真哦。这个你也信啊？哎呀，不信白不信。好了，阿姨给你。苹果你吃啊？您刚才不是说不想吃吗？所以我把这个苹果皮的愿望送给您。真的要对着苹果皮许愿啊？我觉得挺傻的。你想啊，你要是不成真的话，你就当多了一个愿望嘛，也不亏，是不是？快许吧，许个，许个。好。我希望小周的爸爸不要跟我离婚。离婚？沈文军，就你这坏脾气，我真的跟你过不下去了。离婚！离婚？你现在有钱了是吗？你有钱了不想要我了是吗？那离婚孩子怎么办啊？孩子跟我就是净身出户，我要跟你离。我现在跟你过1分钟，我都觉得是折磨。离婚，阿姨，没事吧，阿姨？你瞪着我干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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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妈，你瞪着我干嘛？别激动。你瞪我干嘛？周晓，快去叫医生。你瞪我干嘛你？妈，你冷静点，你冷静点，妈。你瞪着我干嘛？妈，我在呢。